一个普通的鸡蛋。哎呀，放上一丢丢盐，搅成蛋液。OK， 小铁锅没有任何涂层，洗干净，然后开火，先烤干。烤干之后呢，关火，加上一点点油。好，厨房纸巾，这样把这个锅润一遍油。等它润一遍之后再开火，烧到它这样稍微有一点冒烟，然后咱们关最小火，就是只有内侧有火，把鸡蛋从一边倒进去。然后你就这样转，等它基本上定型之后，你就可以关火了。锅里的余温就会让它蒸熟，然后你就随便找到一个翘边的地方。哎，嘿，是不是还可以？透明的，我的手都能看到。吃一把，吃一把。